房子我也是挺喜欢的，也要看有缘的人的啊，回旋的余地肯定还是有的嘛。可以说我现在谈的价格是整个小区里面这个户型最便宜的一套。杭宇城106方这一套绝对是最便宜的一套，不信你跟我走，业主呢已经在等我们了，我们可以一起去看看这个价格到底是多少。你好，哎，你是业主是吧？握个手，我给你加个麦吧。我们这个小区的话，就是间距还蛮宽的。我看是整体好像也是错开来的嘛，对，所以楼间距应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对，那宝宝上学也非常方便。这边周边的话，进来的时候你们看到一个红色的非常大的这个小区，我们还是很熟，经常来。天元公学，它是有从幼儿园一直到高中都有的。对，15年教育。对。然后包括地铁口的话，其实也很方便嘛。对，3号线，负一楼出去下去就可以直接过去的嘛。是的，很方便。是的。张掖的话，反正其实你了解过了。小区太熟了，经常来，所以整体的话，我们小区因为交付到现在为止的话，基本上1年还不到嘛，所以小区的环境也其实没话说的。是的，你今天是从哪边过来？我自己家里嘛，那边因为房子太大了，然后现在呢这边也有个小一点的然后我们儿子呢考到国外需要出国了，那这套的话可能就是留学的费用啊这些，就先给他准备好。对，所以想卖掉。对，高3了嘛，马上就那个要出去了，明年4月份，现在在办手续了这些，等于是想尽快回笼资金嘛。对，那之前也是没有想到他要去外面的，然后现在的话也就说帮他留了一套，本来应该也是留给他住的。对，一个儿子嘛，就一个儿子是吧？好的，那我们先看房子。好，咱们房子面积应该是106左右，对不对？106啊。那你房子给我们介绍一下？3个房间，2个卫生间，3个房间，2个卫生间，3房2卫户型。然后先看厨房啊，厨房的话因为精装的嘛，都是老板的。你们也没用过，也没动过？没有。交付是怎么样就是怎么样。对，全屋的话有地暖和新风系统的，就是餐客厅一体。反正这边是餐厅，这边是客厅，外面还有客厅带一个阳台，对，落地的玻璃窗都可以打开的呢。然后那边房间的话也是通这个，就是等于次卧就送这个阳台，对不对？因为咱们这个房子它每幢是有点错开的，其实采光还好，影响不是很大。虽然咱们这个楼层不是很高，但是也还可以。是的，好，那我们看房间，这个嘛算是一个次卧了，朝南的次卧，对，它也是，反正跟刚才看的这个阳台也是通的，连着的，都是落地。然后这边有个卫生间，算是公卫，对，公卫的话也有带窗的，采光还是都很好，每个房间。这是北面的小房间吧？这个建议就是做一个小书房，我们当时本来说给儿子留的书房嘛，自己工作啊这种。这个算是主卧，这里是主卧，主卧的话有带卫生间，主卧有个飘窗然后采光也很好。这个栏杆的话，到时候是可以敲掉的啊，可以拆的。整体的话，就是反正这个户型我们也是比较熟的了，3房2厅2卫的户型，房子呢比较方正，对浪费空间还是比较少的，是吧？基本上利用率已经最高了。对，那我们房子也看得差不多了啊。是的，接下来可能我们也就是来聊聊这个核心问题，价格。是吧？价格看你能给到什么样的价格。目前我们因为小区里卖的比较多嘛，那对这个户型，因为本身就是咱们整个小区里面主力的小户型，所以它挂的肯定也比较多的，挂的价格也挺乱的。但是我觉得我们当时因为买进来也比较贵的，现在嘛，我们家里商量了一下，就370左右了。370肯定是说都不要说，卖不掉的。现在挂着的比咱们楼层好的都有挂370的，你而且是个挂价，它也可以有谈的余地。我知道呀。但是你看嘛，我们其实房子我也是挺喜欢的，也要看有缘的人的啊，诚不诚心。那你如果诚心，你坐下来谈，我们回旋的余地肯定还是有的嘛。那现在嘛，我在想，因为一个回笼资金嘛，那刚刚说了，孩子要出去留学，我要用钱嘛，那肯定也有一点心疼的。对，房子放在这里，至少也是个资产嘛，对不对？对。那你这样嘛，我看买的人诚意，我们到时候坐下来谈，那放到360左右吧。现在因为外面我们这个小区你也看到环境啊，对吧？而且全屋都有地暖啊、新风系统啊，这些全套的精装的，也没住过，我们亏也亏了蛮多的。其实你说的这些我也认可，但是咱相比自己小区来比啊，那你说的这些优点，自己小区也都有，是不是？对，它可能就不算优点了，对吧？你跟别的小区来比，咱这个算优点。那你说你要放360，到时候再
再谈。但是我觉得360这个价格其实就没有太大的吸引力，咱实话实讲，是吧？而且我们本身做视频做的就是一口价的视频，不是说哎呀现在随便报个价格，然后到时候客户来了再详细谈。那其实我讲实话的那拍这个意义就不大，是吧？我们拍就是拍一个接近成交的价格。哎呀，你们肯定是越便宜越好，对不对？那我肯定是说，哎呀，我要回点本越好了，对不对？这个是理解的，对啊。那其实我还是要看缘分一个啊，因为房子嘛，在这里那买进来的时候，真的是还是你们也知道的，当时我们就是开发商的时候买的话，其实真的利息都付了很多了。你看一下吧，你觉得什么合适，然后我回去商量一下。我跟你这么说吧，我觉得我们是来拍一口价的，那么就是一个接近能成交的价格，对不对？现在在卖的，咱们同样的这个楼层的房子355也在卖，你说你360，那你这个你就不知道要等到啥时候了，对吧？我们只能价格出的比它低，不可能价格出的比它高，对吧？你要卖得快就是这样嘛，除非你说我不着急，那我慢慢来是没有关系的，而且人家355也可以谈，实话实说，所以你说我要赶在比如说差不多这个楼层的客户能认可的这种情况下，我要赶在第一套卖掉的，那我觉得你的价格就是得下来的。哎呀，这个商量一下，到时候你看一下吧，你觉得多少合适呢？因为我肯定是越高越好的，对不对？我跟你这么说好了，如果你想尽快卖掉，你诚心卖，又想差不多的楼层，我是第一个卖掉，那咱就狠一狠，走在市场前面，345一口价，345哦，对，近段时间很快就能卖掉的价格。这个我不忽悠你。这样吧，我待会儿跟我们老公看一下，就是商量一下啊，差不多定也可以定，但是我还是要跟他商量一下，因为房子嘛，毕竟是家里的事情，对不对？因为我也是急嘛。这样吧，咱们也视频拍在这，总不能拍一半嘛，对不对？你要不干脆现在，给你老公方不方便去联系一下，看能不能这个价格定下来的话，咱们就是按这个价格来拍，可以不？那你稍微等一下，对，咱们就不浪费时间。就是打个电话，直接联系，咱就当场就确定了。等一下啊，later。哎呀，商量了一下，好的，那就先挂这个价吧。确定了啊，就按这个价格卖，咱不是挂价，是一口价，能成交的价格。OK，行，好，那我们总结一下，反正航宇城106方，目前房东其实他也是比较诚心卖的，可以说我现在谈的价格是整个小区里面这个户型最便宜的一套。如果你喜欢这个房子，你可以随时联系我。